Hello，大家好。今天要处理的这块主机板是华擎的 H87 Pro 4，这边 H87 Pro 4。好，这是我用 AMD 的风扇先把它盖上去。它的问题就是会开机，然后就转一下关掉，转一下，然后就关掉。通常这种状况就是主机板好像缺少了某些电压，才会造成这样子的情形。好，我们现在看这一台，我有稍微检查过，只让大家看一下它的状况，这样子。我现在先开机，并没有切，开机，看到没有？电表不知道怎么了。就这样一直重复、反复的开机，反复的开机。好，我现在发现到它应该是那个1.05伏的那个锁相环吧的电压，它都没有出来。好，大家注意看，这里应该会有1.05伏的电压，可是它跳到0.13的时候就都没有成功。好，这个电存量这个电感，它的电压是从这个MOS 过来的。这里有一个8只脚的那个小晶片，从这边转换过来的。我觉得应该是这个坏掉，等一下我们会去把它换掉，然后看电会不会出来。如果这样子可以处理的话，那算是很快可以，算是秒杀的机子啦。但是也不是每一块主机板都是这么幸运，很快可以找到问题，然后就把问题解决掉。也许这个问题解决完之后，它还有别的电压有缺，导致它不能开机，也有可能。那等一下我就来换一下这个芯片。这一段我就先解说到这里了。
我们现在把这一块主机板换了那个晶片之后，换了一个小磨石之后，现在我们开机试试看。哦，已经会叫了，那表示应该是 OK 了。我们看一下电，好看它的电现在是1.08，哦，这个电它就正常，跟之前它只有0点多，哦，然后现在风扇也稳定，可以固定旋转，感觉上应该是已经处理好了。哦，这块主机板算好处理啊，运气不错。好，我们现在开机试试看吧。把它切掉。一提。对了，没有插线，白痴，太北七了。哦，有啦。经过几次自检重开之后，很好看，它画面就出现了。哇 ，OK。哦，那这块主机板就算处理 OK 了。哦，让大家看一下，然后等一下散热膏涂一涂，然后再把散热片装回去就可以了。OK。我在我的频道还蛮无聊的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有机会再拍一些比较生动活泼的影片让大家看好了。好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